这个给你。什么？我的工资卡刚办好的。嗯，这种感觉还不错。别人赚钱上交给我，有种大权在我，你在我手掌心的感觉。石老师，你这掌控欲不低啊。哎、嗯，十一。来了。 我跟王一东只是工作关系。哦。他经常来这儿。我知道。我对他一点意思都没有，从头到尾一点都没有过。看出来了。你真的不介意啊？介意，但是我可以自己消化。 不过听你亲口说介意，我反而有点得意了。得意？嗯，我喜欢看你吃醋。他们天天在家无聊，偶尔出来呼吸一下新鲜空气也是好的。大嫂，来啦！他刚说你们该到了，真的到了。 大哥对时间的要求可是很严格的，司机可不敢迟到，弄得他紧张死了。今天好多蜻蜓啊，我小时候还经常来这玩。大嫂，我去给你捉一个。哎，今天不能抓蜻蜓、啊。为什么？嗯，有什么关系？ 都是民间传说。过去人认为蜻蜓和螽斯是鬼魂的化身，所以在今天最好不要捉回家，否则会有好朋友做客。螽斯是什么呀？是蝈蝈。我记得你小时候就经常玩。对不起啊，之前对你们前辈有所冒犯，不要怪罪，不要怪罪。好了，你们就别逗他了。这些东西跟那些魂魄没有任何的关系，存在即合理。 有敬畏心哦，应该敬畏的是大自然，并不是那些传说。好了，你俩别争了，我们去那边看看吧。大嫂，你干嘛给它盖起来？螃蟹怕晒吗？嗯。晒多了会怎么样？掉钳子。会会熟。 有的时候初夏再回来都初秋了。<laughs> 这一次你们多住几天，上次来各种不方便，你都没和大家就你吃顿饭呢。吃过啊，我是说上百号人一起的家宴。哦，那倒没有，只有上次试菜有几个年轻人一起吃过，那也不算。这一次阵仗大，有什么需要特别注意的吗？有忌讳吗？倒也没有。啊、哦。 不过每次吃饭都会空着一桌，摆上相同菜色留给仙人用，你可千万别坐到那桌上、啊。啊，还有吗？还有啊，你马上就是一家之主了，傲娇、哦、起来。<laughs> <laughs> 你先过去坐，我倒酒。嗯。外婆，哎，阿姨<医>，大哥代表我们这一辈人，每一顿饭都要给祖先敬酒。小川呢？他去钓鱼了。他最近迷上了钓鱼。 吃饭吧，妈。哎，吃吧，吃吧啊！那片竹林啊，晚上特别黑。走过的时候，经常会听到一些奇怪的声音。 还有呢？还想听？快说！还有那个藏书楼。哎，婷婷，藏书楼不能说。为什么不能说？藏书楼是我大嫂最喜欢的地方。你说了以后，她不敢去怎么办？还是别说了，我怕我真不敢去。哎，其实也没什么，就是我小时候啊，在那儿读了不少的书。 和周生辰一起。后来我们两个出国以后就没怎么去了。你喜欢古文学吗？那你应该生在我们家。你的那些兄弟姐妹啊，其实喜欢的不多。好像确实是啊。你上次群发选太太的词牌名，我那都是随便发的。对了，你是不是该吃药了？ 大小，那我们先走了，拜拜。下回说话注意啊，不是什么事儿都能拿来开玩笑的。刚说完我就觉得不对劲，对不起。 我快到了，送你到院子里吧。不用，就几步路。干嘛？生我气啊？没有，我妈和外婆看到你又要拽着你说半天话，有这时间你不如早点回去休息。每天工作到一两点，身体都不要了。啰嗦。 你快睡一会儿。我还没洗漱呢。嗯。哎，没关灯啊？他们睡了吗？小点声，没睡都被你给叫醒了。不是，我的意思是，他要没睡的话，你就上去问一下。明天早饭要两个人一起吃，还一个人。我不去。 亲热了，哎呀，不是有开灯亲热的吗？怎么没有？那不有影子吗？不是我，那不能怪我、啊、这个东西。都是你这个大嗓门，去给我摘樱桃去。我不去，大半夜的。有太阳的时候摘的不好吃。啊。这个月有规定，有门禁，半夜不让出门。嗯、那给我摘莲藕去，明天。 我要给大美女做桂花糖藕。莲藕、哦，水边不行，水边黑天太危险了。那我自己去。算了，我还是跟你一块去吧。 周生成，又不叫我。 起来了，嗯，他把我闹钟关了。你们早饭吃完了？嗯，老太太嘱咐的，他说你工作生活中和我们不一样，不许叫你吃早饭。来尝尝这个，这可、个、是我从花骨朵开始等它长了好几个月了，终于能吃了。好几个月，嗯，确实，五月底冒花蕾，七八月开花，九月正好花谢长老你种过、啊？嗯。 以前学画莲花的时候，自己种过两盆，从四月底冒芽开始画，画整个花期，第二年冬眠之后再接着画，画了好几年。难怪画的这么好，你耐心真好。嗯，好吃，好吃吧？嗯，我叔公也喜欢吃我做的，我一般不给人做，太太都不做，求我都不做，而且每年啊，我都会把看上的莲花先藏好，不让外人拿走。你教我吧。 你会做饭、啊，嗯，热衷于做饭，爱好相同，知己。我过几天教你，先把中元节过去。哦、嗯，今天是中元节，家里有活动吗？有放水灯，水灯，嗯，我之前只见过一次放路灯，还没见过水灯呢。那你以后年年来吧，我们年年放。之前过中元节的时候。 最多录音录到很晚，大家互相嘱咐一句：“今天是中元节，早点回家，别在外面瞎逛之类的。”那没关系，啊，我和林飞陪你去，别怕。那你先吃，我去收拾。嗯。 如果你们看到的话，就保佑我的几个哥哥嫂嫂，一切都好，包括梅心哥。小时候，妈妈就告诉我，到了中元节要放水灯，这样祖先看到了。 就能保佑咱们周家的祖祖辈辈幸福安康。以后我也会保佑你们的。嗯。人迟早有一死。嫂子，如果。 我是说，如果有一天我不在了，你和大哥不用每年都回来看我的，在心里想想就好。呸呸呸！你快敲木头，不吉利。快！傻孩子，你身边有那么多爱你的人，就算为了他们。 你要好好活下去，以后这种不吉利的话不准说了。来，我不拦嫂子。你手怎么这么凉？啊？我一直都是这样，每次到了冬天，我都不敢摸别人的手，怕冻到别人。这风大，我们回去吧。 师傅，我们回去吧。好嘞。嫂子，嫂子，师傅，你快救救他！我我不会水呀。嫂子，嫂子，我嫂子。文信，文信，快上来吧，你这身手给吃不消的呀。文信，你快上来吧。 李叔，石一，石一掉到水里头了，什么？怎么回事啊？ 不知道为什么掉河里了。当时船上还有谁？只有文馨和一个船夫。梅律师，文馨小姐现在高烧不退，我自作主张来找你，他们不让声张。先别给周生辰说。嗯。 《美人谷》讲述的是一个古代的传奇故事，战功赫赫的小南辰王和石家女的故事。那个石家女，也叫十一。 这个故事的结局太残忍了，到死，王府墙上的《上林赋》都只有半卷。为什么他们分开之前谁都不提呢？谁都不写完。 这大概就是遗憾美吧。也许是都抱有希望，希望有一天能写完。